离开红石堡，开车一路向吴中出发。在这里有一座城堡式宅院，它的主人是谁？里面的布局是什么样子的？有着什么样的故事？我们决定去看一下。朋友们好，我是吴京。我们今天来到了宁夏吴中，在我身后就是董府。按照惯例，首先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董府的主人个人简历，来更好的了解董府的建筑以及历史。董府的主人叫董福祥，生于道光19年，也就是公元1839年。自小受父亲的影响，他这个人非常喜欢练武，而不喜欢读书。后面呢参军，在1875年的时候，跟随左宗棠参加了收复新疆的战役，屡立战功。后面呢受到朝廷的奖赏，先后任阿克苏总兵、喀什噶尔提督、甘肃提督等职。但是由于董福祥率甘军奋力抵抗八国联军而得罪了洋人，在辛丑条例签订时，董福祥被清政府革职返乡。他退回故地以后，于是在这个地方圈地盖房。董府呢始建于1902年，耗银30万两，历时3年建成。整个院落是坐西朝东，一共有126个房间。府邸有内在、外在两部分，在外面呢还有一条护城河。现在的外在已经不存在了，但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内在保存的还是比较完整的。内在的占地面积大概是在34650平方，分3大院落、6个小院，这个完全是仿照故宫的一种布局，叫做3院6亭式。我们现在从这块走进去，他们这里的门票是30块钱，停车费是5块，一共是35。今天的风还是比较的大的，过来参观的人比较的少。我们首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在南北两边它都有像这种楼梯可以走到上面去的。这个是一个城墙，自己家有城墙，那就是非常的不错。就我们所说的一个城堡，他们以前的安保人员呢就在上面进行一个巡逻，上面还有一些射击孔。目前这个地方呢是不对外开放的。我们再往前面来看一下，在这里呢有一个导览图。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，我们是从这一块进来的，这边是城墙，它这里是一个正门。整个建筑呢，它分为北院、中院跟南院。现在就随着我们的镜头去前面进行参观。我们现在来到了绿园的大门，可以看一下他们这边的砖雕还是非常的漂亮的。但这里呢，最主要的一个看点，大家注意了，在门的两侧有8个字，分别是“明怀四字，四建二兴”。四字为忠孝节悌。忠呢代表的是对国家忠心，孝是孝顺父母，节是要有节操，义是讲义气。二兴则与我们这个大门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刚才进来的这个大门非常的一个方向，而且是密不可分的。一般的府邸我们都知道它是坐北朝南，而董府呢它是坐西朝东。为什么是坐西朝东呢？因为当时他被革职返乡之后，还想再次的回到朝廷，为朝廷效力，为国家分忧。那么在地图上呢，北京是位于宁夏的东北边，朝廷的所在地，所以他将这个大门开在东边，以此来表示自己对朝廷是忠心耿耿，绝无二心。好，我们再走近一点来看一下，在上面那2块突出的，它是什么呢？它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护对。而在下面这里有一个，两边各有一个，这个是一对抱鼓石，也被称为门
门当户对呢，就是这么来的。好，我们现在从这一块进去，大家有没有听到这个音乐？感觉还是非常的不错的，很有意境。那我们一进来，在这里有个指示牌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它是有分为南路、中路跟北路，也就是我们刚才所看到的导览图上面的。那么来到这边，最主要的看的是什么呢？我个人觉得看中路的一个院落，这里面非常讲究的。好，现在我们从这边进去看一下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在这一块，它是一个茶室，也被当地人称为道座。这个道座呢，其实在这3个院落都有的。那么当时这个地方是用来干嘛的呢？它是用作日常的接待一些亲友啊，包括一些下属来到这里进行一个接待用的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。刚才我们所说的一个砖雕，在外面没有拍的特别的多，它每一个雕刻的话都是非常有寓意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莲花，出于污泥而不染，代表的是年节。目前在这一块的话，两边它都是一些展示，包括董府主人的简介。那么在之前我们就跟大家聊了，而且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在上面的话还有2层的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特色的点。在我们的左手边，它是一个植根室，相当于我们现在所说的安保室。那为什么会放在这个中间呢？因为在我们前面的这个院子，就是主人所居住的地方，也方便吩咐下属来干活，能够听得到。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右边，右边呢就是当时总管所居住的一个房间。当然，现在都是一些陈列品，没有办法恢复原状了，有很多东西都已经搬掉了。好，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，一进来大家可以看得到好多的灯笼啊，是不是感觉非常的喜庆？而且他们家的房子柱子的颜色也是红色的。在封建社会呢，这个尊卑制度还是非常的讲究的。那么在我们的右手边可以看得出来，它是属于东边，是当时老爷所居住的地方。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，这里呢就是释夫人所居住的。那释夫人啊，她是新疆人，当时董老爷在新疆的时候认识的，所以协助董老爷在新疆管理的一些军事，也相当于是董老爷最爱的、最宠幸的一个小妾吧。来，我们再来参观一下这个房间。这个房间呢，就是老爷所居住的一个房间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的话，最主要是一个3开间的一个形式的，跟我们之前看到的2开间不太一样。毕竟是老爷嘛，所以居住的房间要大一点点。这边就是他当时喝茶、看书的一个地方。这上面还有八仙祝寿，这边就是他以前所住的。大家感觉是不是东西比较少？没有错，因为这些东西都是后面景区花钱从外面买回来做一个展示的。据说今年的话还要进行一步升级优化一下，那展示的更多，看起来更加的丰富一点点。好，我们再去夫人的居室。那其实他夫人就是我们常说的一个正妻。正妻的话，在没有建这个房子之前就去世了。那董老爷这个人呢，还是非常有情有义的，留了一个房间放在这里，以表示这个纪念吧。好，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这个房间。那这个房间呢，
就是少爷的居室。这里面有一个关于董老爷的一个故事，我们一边看一边跟大家来介绍。董老爷啊，一生的话有4房夫人，但是呢，没有为他生下一儿一女。那这个房间我们刚才讲了，它是公子或者是少爷所居住的一个房间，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是他兄弟的儿子过继了给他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床还是非常的有亮点的。我们在这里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床呢，在古代被称为八步床，或者叫踏板床，非常的有特点。我们走近一点点吧。为什么叫踏板床呢？从这里走1步、2步才能够到达我们所说的床上面去。这个床还是非常的少见的。我走远一点点，让大家看得更加清楚一点。大家可以发现没有，它这个木质的话，全部看起来像金色一样的，显得金碧辉煌。虽然说比较的小巧，但是这上面的雕刻还是非常的精美的。我们走近一点看一下。他们这边的雕刻师傅呢，都是来自于四川，花大价钱请过来的。那关于雕刻这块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地方可以看得到。走，现在去看一下。在这里有个特点，首先给大家拍一组对比图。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在这个门上面是没有任何的一个雕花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木雕的。但是回过头来看一下，在这一块议事厅，它就是以前留下来的雕刻。4扇门，来看一下这上面都雕刻了什么？大家觉得像什么？我感觉它这个，如果说没有看错的话，应该是属于曹冲称象嘛。宰相肚子里能撑船。这里呢，就是中路后院的一个这个议事厅。那这个厅呢，来干嘛呢？虽然说啊，他当时已经退居了，在这里养老期间，但是他还是享受这个清朝给他正一品的待遇，所以他回到了家中呢，在当地啊兴办学校，广交社会名流，所以给当地呢也带来了一个繁荣的景象。这个厅是当时和他的属下一些将士、商贾商议要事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来到的地方就是他们当时家丁练武的地方。大家来看一下，18万兵器可谓是样样俱全。有没有认识的朋友？在这里还有一个应该打桩的吧，这个挺有意思的，相当于我们现在所说的要把它提起来，再练臂力。我们来试一下。这边有一个小的，喂，我估计这个应该就是20斤左右吧，还可以。来试一下这个大的，哇，这个应该大几十斤啊！我天呐，这个好重，这个轻一点点，练臂力挺好的。我们现在所说的撸铁啊，这里就是一个之前站桩，咚，嘿，好，沉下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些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用10年的时间走遍中国每一个县城。现在我们正在走的路线是边境线，也就是我们这一段视频的一个主题，叫边疆秘境。赶紧关注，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出发吧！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